大家好，我是森利达冷配秀的主持人欧尼。今天向大家介绍一款我们必达品牌的产品——必达紫铜防腐喷剂。我们在空调制冷设备制造以及工程安装维护时，经常需要各铜管的焊接，但焊接后如果没有进行必要的防氧化防腐处理，焊接处就会很快被氧化腐蚀掉。一会影响设备的整体美观度，二会导致设备很容易损坏，降低设备的使用寿命。必达紫铜防腐喷剂，它并非是喷漆，钢层紫铜纯含量高达56%，铜粉纯度高达99.9%，具有良好的导电性，能为金属表面提供铜的保护层。在焊接表面喷上后，可以起到良好的防氧化防腐保护，具有快干、抗腐蚀、防磨损的作用，故可应用于我们空调制冷以外的金属、塑料、玻璃、木材等的处理，比如工艺品、收藏品的修复加工。焊接方面，不仅仅适用于空调管道的防腐处理，像汽车工业，因很多汽车附件没有事先的镀锌防腐处理，可用咱们必达紫铜防腐喷剂来进行汽车附件的防腐处理。还有像化工管道、容器内壁的防腐等，都能起到完美的防氧化、防腐蚀的效果。我们来看看使用的效果对比。这里我们的分液头焊接后的样子。如果想快速经济的进行防腐处理，那建议大家选择必达紫铜防腐喷剂，喷一喷，让分液头快速焕然一新，同时具有抗磨损、抗腐蚀的效果，延长分液头的使用寿命。再看看这个分歧管，我们可以同样的达到上述效果。我以分液头的铜管焊接后防腐处理为例，跟大家介绍一下紫铜防腐喷剂是怎么使用的吧。第一步，清洁要防腐处理的产品，用毛巾等清洁用品把处理的产品部位擦拭干净，先去除油污、油脂或氧化皮层等。第二步，使用必达紫铜防腐喷剂前，摇晃一下罐体。第三步，使用必达紫铜防腐喷剂进行产品的喷涂，喷涂距离至少为25厘米左右。第四步，完成喷涂，清理喷涂现场。好的，我们来再看看一下必达紫铜防腐喷剂的现场应用吧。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